大家好，我是姜广涛，我在花一山新之月中为玉泽配音。在这里呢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吴磊，为林燕如配音，在此预祝大家在新的一年开开心心，顺顺利利。大家好，我是苏尚卿，在花一山新之月中为纪元起配音。在花一山公厕满月之际，提前祝大家满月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林景，在花一山新之月中为宣望君配音。转眼间花一山上线已经满月了，在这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。我是徐翔，很高兴可以参与花一山新之月的制作，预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我在花一山新之月中为了了配音，我是陈章泰康，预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杨梦露，在花一山新之月中为大公主配音，很高兴能够认识大家，在这里呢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我在花一山新之月中为未央和月莲配音，我是龟娘，很高兴遇见你们，在此预祝大家新年快乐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在花一山新之月中为云无机配音，我是正午文杰，非常开心能够在游戏中遇见你们，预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一切顺利。大家好，我是干子琪，在花一山中为逍遥先生配音，预祝大家新年快乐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赵阳，在花一山新之月中为左秋素配音，非常开心能够参与花一山的制作，那么也希望左秋素可以被大家喜欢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在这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事事顺心。天书军师左秋素，祝各位世子郡主虎年大吉，虎虎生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风秀，为陆鼠配音，恭喜花一山满月，也提前祝屏幕前的大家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陶点，在花一山新之月中为安如是配音，很高兴可以参与花一山新之月的制作，在这里也预祝大家新年快乐。